兄弟们也还去，安排一波，太残暴了！大家好，我是猴哥，只希望不吃饭，一天闲着没事干。你们呼声最高的也还去，今天他来了。这是个什么鬼东西？这个是猪水泡，我没得海豹皮，所以我就用它来冒充一下。我们先来假把意思的洗它一下。我记得小时候家里面杀猪的时候，我们就用这个猪水泡踢足球玩，好多年没玩了。我今天高低要来试一下。我们先找个东西来把这个猪水泡吹大掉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的。然后的话，弄根绳子再把它捆起来哈。好了，搞定了。搞错了，再来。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我去！接下来我们去拿这个碗和海球，朋友赞助了我一只他自己养殖的鸽子，先走着。哎呦我的妈！送他上西天。你他娘的还真是个天才！来点好酒给他消化毒哈，假把意思的洗他一下。洗好了，我们来把这个猪水泡给它套上去哈。哦，相当的 nice。再把这个头也放进去，别浪费了。然后的话，我们来把这个口给它扎好掉，密封好掉。一个猪水泡，一个碗海球，刚好合适哈。Nice。你们是在什么地方发酵的？我估计把它放到鸡窝里面会发酵的更快一点。这个就叫专业。我跟你们说哈，我把这个挂在鸡窝里面，你们不要乱整哈，不然的话嘛，我高低要隔你们一个人的。哥听见了？把它挂上去，搞定了。